这次的计划能不能成功，全靠小翠了。听杨老板说，要对付黄昌云这只公狗，引他上钩，对小翠来说可易如反掌。之前我们教过手，吴松这老贼划不留手，泼水不进，只能从他身边的人入手，查到他身边的人犯了十恶不赦的重罪，就可以判到他身上。不过，皇上对吴松感情甚厚。 恐怕很难怪罪到他。不过，皇上对他的家人未必就有同样的感情。所以啊，如今黄昌云是我们最大的突破口。哎，你们两个跟先生说说，到底我们的计划是怎样的？黄昌云这个浑人真是财迷心窍到了极点。他上次以云南水灾的事件威胁滇王，逼他斥资，再打着滇王的名号生产火器。那既然如此，我们告上朝廷。 依然还有滇王作为挡箭牌，再加上吴松一党在皇上身边歪曲事实，我们依然是很难取胜啊。先生，在这个世上，火器这种东西无外乎只有两种人用，一是我军，二是敌军。如果黄昌云生产的武器被敌军所用，那他犯的就是卖国通敌罪。没错，连环计。这到时候滇王爷不止罩他不住。 为求自保，一定连贪掉治河官米和嗜杀钦差大臣的事也给捅出来。可是，难道我们要黄昌云真的卖火器给敌军吗？栽赃嫁祸。所以我说，让你们的老师出谋献策，那绝对不是问题。方先生饱读古今书籍，是我们的益友，也是军师。 <笑>哎呀，那我们这么做跟吴松有什么区别啊？本质的区别，现在被吴松残害的忠臣义士都在隐忍，而如今我们已有真凭实据，可以上书朝廷。哎，吴松居然加害皇上恩师马大人，皇上一定不会宽恕他。再说，我们抓住吴松私营火器生意，还有暗杀巡查钦差大臣，那简直可以说是证据确凿啊！我相信皇上是不会姑息养奸的。